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飞白。在等待世冠正赛的休赛期里，除了选手的日常训练，还有各种散装的五排车队。已经转型辅助的猫神就遇到了老东家 QG 的车队，猫神和飞牛再度迎来合体。本局猫神拿出了训练已久的鲁班大师，飞牛则拿出了招牌关羽。开局猫神选择和妖刀连体，猫神转型辅助后，操作上的压力下降了很多，这让猫神有更多的时间去指挥。猫神和妖刀的下路组合牢牢压制住了对面，不过这局的对手实在经不起打，猫神和飞牛都是全线压制，飞牛的关羽如入无人之境，小胖的语音音节奏起飞。猫神本局不用开麦就已经胜券在握，游戏到了十分钟就已经推掉了下路高地。上了高地后，猫神再次展现出和老队友的默契配合，他及时给到妖刀二技，让残血的妖刀躲过了对手马超的致命一枪。而这时飞牛的关羽及时赶到，二一技能收下残血的马超，随后一起推掉了对手的水晶，跟老队友一起玩游戏的感觉很不错。结算面板，猫神还在和观众嘻嘻哈哈，回味刚才和老队友作战的细节。然而当他回到队伍之后傻眼了，老队友已经全部离开房间，看到正在组队的飞牛，猫神瞬间就明白了，原来是他们的原配辅助来了，五个人整整齐齐去打训练赛了，只剩下猫神无助的原地等待。猫神上的赛季虽然表现不佳，但是作为一名老将，他始终没有放弃比赛，这份职业精神值得敬佩。希望猫神能够成功转型辅助，重新找回状态。小伙伴们看好猫神的转型吗？我是李飞白，记得点击订阅按钮，可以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